2024北京高雄书画联展，两岸艺术交流的盛会，由中国与画家协会与华夏创意文化交流协会共同举办的2024北京高雄书画联展，在6月1日星期六下午2点，在高雄市立社会教育馆隆重开幕。本次联展旨在促进两岸文化艺术交流，展示书画艺术的魅力。展出时间将持续到6月11日。虽然中国女画家协会主席孔子及秘书长江佩因故未能亲临现场，但他们分别致辞祝贺展览圆满成功。